吃泡面又吃便当、哦、什么意思？录大集合之前，大家到底有多饿？我想说有多怕饿，有多怕没体力。先吃点东西，补充热量比较重要，好吗？东西一定要吃饱。菜，每次来录大集合最幸福的地方就是它会有午餐，然后等一下会有下午餐，然后会有晚餐，然后还会放饮料，先要吃饱。直播。这好好吃哦。志鹏，有房没有？交钱啊！志鹏，爱出去啊，外口。我们现在就是要先补充体力，因为等一下就要开始我们一年一度的民视运动会。这个运动会呢，大家有看我们民视大集合的朋友都知道，我们的强度都非常的高。而且今天有非常多的民间高手会来挑战、哦、我们就要先把我们的体力养好。我们一人也是不会放水的哦、嗯、我们都是要全力以赴。来讲奖金的过年红包加码哦，今天厉害了，今天很厉害，听说有传说有十万，希望把这十万的铂金包我们都要抢来。对，瓜哥大气大手笔，就是这十万在这边，你们看谁能拿回去就拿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你呢，你要拿多少？我就想说，我就拿一点，我就拿十万就好了。没有，问你要拿多少出来？喂，我也是要来拼奖金的。先把我们的体力养足了，我们等一下一起去运动会拿奖金。好，没问题，赶快吃饱。而且今天又很冷，我不吃饱一点，我等下怎么动？但我有点觉得，你们你知道，我妈就是有点控制狂，我严重的觉得她看到这一段的时候说，方琦。谁说你一边吃东西一边讲话的？那是怎样？妈妈，我就是吃给你看。嗯。哇，天哪，好好吃哦 ！Oh my god！ 人家看我吃东西好像很好吃一样。哎、欸，我想吃一口面。你好，你看起来好像很好吃。嗯。有人要看我吃饭吗？有啊，看起来好像很好吃一样。我跟你讲，我随便吃看起来都超好吃的。你哪里来的自信啊？没有吗？没有啊，还好。有吧？玩游戏比较有魅力。喂、嗯，好，这一句可以。好安静哦，都超安静。我没有欧巴，他有欧巴。有。嗯，你可以那个撕面包的声音。哎，欧巴拿掉了，欧巴。他以为你叫他。我爸拿掉，我跟你讲，来大集合以前呢，就是因为为了身材，所以不敢吃太多。但是呢，后来参加久了就知道，一定要吃多一点，大家才会有力气，不然等一下就是会腿软、手软，完全没力气玩游戏。所以我刚刚吃了很多，运动吃真的很重要，而且吃后的顺序其实也是蛮重要的。其实我刚刚有先在吃便当之前，我先吃了一个香蕉，然后我想说香蕉后续的营养度它比较容易上来。所以我先吃了它，然后再吃便当，增加一点饱足感跟体力，甚至吃一点补给品啊。我觉得今天大家一定都会非常非常努力，在民视运动会，在这个时间除夕的运动会，大家都可以聚在一起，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非常温暖的一件事情。所有艺人们呢，都会非常非常努力在这个上面，所以大家加油。